第一名就是红雁队。来自专业评审的分数高达45.125分，总分91.125。恭喜你们全员全部晋级一线队员。2、3、2、1，爱你，恭喜第一名红雁队。队形层次变化100分，他们变换的那个速率是非常密集的。舞台很大，它需要一个很快速的调度，但是又不能显得很苍茫的那一种走，要很快速的走到那个位置，其实很难的。我毫不夸张的说，无敌了，真的。接下来3组的比分非常接近，竟然有2队是平分并列。哇呀，这么牛！到底是2、3名并列，还是3、4名并列呢？有可能3、4名并列。现在公布并列第2名、第3名的2组，分别是锤子组、还有起跑组。在专业分上，锤子组得到的是39分，起跑组得到的是43分，总分都是74分。恭喜2队。在专业假的，一样的。一样的。你们2队呢，将有6位可以成为正式队员，由带队主理人决定。我们给你们一点时间。大众评审投的分跟我打的分是刚好是不一样，对，我会在那个起跑组会高分一点，他们是分了2段舞蹈去呈现出来的，前面那一段是一个很就是 old school 的，像百老汇的那个就是 twist， 后面呢是有包含 waking 元素的，然后2个不一样的东西可以融合在一起，然后我觉得特别棒，画面感特别好。锤子组我觉得他们的整体的画面编排跟动作都是非常 OK 的，然后特别给我印象很深刻的就是他们褐色的那个开场的颜色和他们的服装是完全衬托起来的，然后他们的完成呢也是觉得在我的意料之外会更好一点，对，所以整体的分数是偏高的。不好意思，第4名的锐角组也不用太沮丧，其实你们的分数只差了0.25分而已。你们在专业分上拿到了39.75分，在总分是73.75分，真的只差0.25。谢谢，做得非常好了。谢谢。辛苦了你们，很棒。不过依照之前大家的规定，排名第4的这一组将全员变成预备队员。That's okay， 加油 ！That's okay， 加油！没事，习惯了。习惯了，习惯了吗？一直是习惯了，预备，没关系。加油！加油！结果是这样子的，但是他们的努力是我看过了的，对，他们是很努力的，每天很努力的，所以我很 respect 他们。辛苦啦！加油！又是了，因为我是主理人，我也有责任。这个2个月他们很累、很痛苦的时间，我很理解他们的压力、他们的问题。所以我希望下一次的机会，他们更珍惜这个机会吧。那么刚刚并列第2的2组，决定好哪些队员可以成为正式队员了吗？因为这一次我选正式队员，因为可以是刚刚我说的是练习的这个 process， 因为他很努力，然后我希望他变成了正式队员的时候，他可以更变得很好的，所以我选郭在宇。
然后舞姿、龙珠、绿子、哈鲁娜，然后诗雨。哇哦，因为我选6位，因为刚刚我说的是他们所有人都很努力的，但是你在练习的时候，你可以看到他的眼神是怎么样的，但是这6个位的眼神真的 OK， 我想就好，所以 OK 别人的也是有一样的，但是他们更有这个眼神，我喜欢这个眼神，所以我觉得以后呢，他们变成这个。正式的时候，他可以做更好的。就他们这一份对成功的渴望，可以帮助他们走得更远，对吗？对。OK， 菲菲老师。确实，这决定还是挺艰难的。然后，因为真的每一个队员都特别的努力，然后特别的上心。我先说吧，刘娇妮、舒艺、陈芋汐。剩下3个名额里面有2个名额我给毛正熙跟芭比。最后一个，王君馨。我希望他们拿到这个正式队员了之后，能够更加的自信，然后更加的从容的去面对下一次的挑战。恭喜被挑出来成为正式成员的大家。还是那句话，路很长，大家可以继续努力。接下来到了宣布淘汰的环节。直接宣布淘汰，要淘汰人。好害怕啊！像我们肯定是铁走，肯定铁走啊，3次预备，但也不一定是按这个。对啊。从摸底考核开始，历经第1次汇报演出至今，3次阶段性考试均为预备队员的有11位，接下来他们将直接面临淘汰危机。现在到了一个非常残酷的时刻，这些人很遗憾，在过去的3次考核中，都只拿到了预备队员的成绩，所以无法进入高阶班继续训练，即将从我们的舞社毕业了。虽然有很多的不舍得和不忍心，但是还是要跟某些人说再见。哇！不会吧？这就开始淘汰？我不信！天哪，我一直没意识到这个问题。我有点突然就要那个了，别哭。好。在说出接下来的话之前，我想先发起一个温暖的小倡议。我非常喜欢大家在舞社报道的时候给自己手绘的小头像，大家记得吗？记得。就是一进来在那个圆圈上画自己，我画的可丑了。哇，好难看呢！我给自己画的，怎么办啊？画一个可爱的蝴蝶结吧。你帮我拯救一下。你应该是长头发。这一期播出的时候，大家一起换回那个头像作为自己的微博头像好吗？哦。这样子，我们舞社所有的人也好像回到了我们最初的时候。好啊。我这边争取到了一个特别的机会，你们之中可能有人可以有机会继续留在舞社。还有机会。除了他们之外，其他现在暂时安全的队员们，听好了。如果此刻站在舞台上的人里面，有你们极力想要挽留的好友或是伙伴，你是否愿意尝试在非常有限的时间里为他们编一段舞蹈？如果这支舞蹈足够打动我和主理人们，那么你们就有机会把自己的好朋友留在舞社里。如果有意愿做这件事的队员，请站起来。
我人缘很差的。台上有11位，没有不要占超过11位。喜喜洋洋，台上有。哇！我一会儿看他们，哦，不是，你们站起来了？为什么你们都快站起来了？听能不听有限。那往后就是看了一眼我的队伍那边，然后就看到连不会编舞的像 Grace 姐姐都站起来了，那一瞬间就真的就是绷不住了。请大家依次走到前面的麦克风前，说出你想要挽留的队员的名字，然后站在他们身后。我想挽留的人是李爱笑。请站在爱笑身后。谢谢你啊。我想挽留的人是陈芷俏。我想挽留的是李佳恩。李老师。我想挽留的是胡冉儿。我想挽留的是顾一舟。我想挽留的是尤淼。我想挽留的是刘宇轩。我想挽留的是魏星。想挽留的人是林永熙。我想挽留的人是宋肖阳。我想挽留的是安琪。站满了，谁也别想跑。说完了，在想哭了。你哭什么？好，转过去。我真的没有想到他会走上来，然后站到我身后。啊，我当时就是，不知道怎么表达这种感觉，就是有种那种，就是身后有站人，然后是毛老师的这种感觉，就特别感激。你看这个你们不会的，相信我，我是专业 dancer。其实我离开并没有想哭，但是他站在我身后，我是真的很想哭。因为真的时间非常的紧迫，那我想的是估计都不会有人出来的那种情况吧。但是我意外的就是薇儿姐站在了我后面，想要为我争取留下来的机会，就不会辜负她的，就是对我的这种支持吧。对。所有在身后打算支持自己姐妹的这些社员们，你们将有1个小时的时间进行创作。1个小时有点太久了吧？期待大家的舞蹈。音乐可以自选，舞蹈的时长60秒。在这支舞蹈里面，我们需要展现的是你们之间的友谊故事，把你的情感让大家感觉到你们有多么的希望你的姐妹可以留下来。期待大家的舞蹈，也期待你们之间感人的故事。那就计时开始。加油！烦死了，这么当一回正事，那我没办法，我分个队就是这样的。又要编舞了，烦死了！这不争气的东西，什么叫不争气？烦死了！哎，当时他站到我身后之后，然后说是要开始编舞，然后他就不见了，然后不见了，我给他发消息，他也不回。他也一直告诉我别担心，别担心。然后我的 PD 姐姐也一直告诉我别担心，别有压力。但其实我只是想说，我自己其实没有压力的，我就想说把他救回来就好了。Hello， 还好吗？我刚刚看你情绪很激动，怎么了？
因为我今天状态不是很好，身体状态。对，所以我害怕我待会怎么会不好。怕留不住他。万一你赢了呢，把他救回来了呢？不要这么沮丧嘛。但我今天身体跳不好，我会觉得不是我身体最好的状态。嗯，我怕待会儿跳错啊，或者说没有卡上音乐之类的。对，因为我觉得他还挺需要这个舞台的。我编不出来的时候很崩溃的时候，我给他发消息，我说家人对不起，身体状况不好的情况下还选你，我觉得挺对不起你的。我有这样跟他说，然后他说别这么说，咱们把他们逼退，就是他在逗我开心，你知道吗？还在逗我笑，我不管，就拼尽全力跳出来。因为我们都一起在北京，然后就是还约了说，就是舞社结束后一起去看展，然后一起去，就有很多共同的兴趣，然后我也很欣赏他。所以你打算，但我觉得你现在因为你们真情实感，这东西特别动人，那你现在如何把这些东西放在你的舞蹈里面？对，我很害怕，就最后感动自己，然后没有感动到大家。那你目前排的是开开心心的，我可以看一点点吗？好，那我试一下。我只提一点点小建议，就是你现在那个依依不舍之情，你靠的是这原曲的歌词。然后我觉得刚刚跟你聊的时候，事实上你对这个人是这么丰富的情感，可是你都没有机会表现。所以我在想，这东西怎么串联在一起？可你看看你现在这个交集，你这个真情真意，它非常的动人。你如果在台上能够表现出这些来，就会非常动人，这样。我明白。是跟艾俏很早就认识，然后他是看着我考进 triple 的，我可能也讲不明白，所以不如我们就去做一些我们很日常的东西。我觉得她是一个非常非常努力的妹妹，就是有一个舞是非常帅的舞，然后她每次我一转头，她就那种很自信那种看我，就是她的眼神就非常的充满着就是哇，我就是要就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我就觉得她不应该离开这个舞台。安琪，我觉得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女孩，就是可能她跟我的性格有一点相反，就是她其实是比较内向的一个人。我呢就会经常的跟她就是主动的去交流啊、沟通啊这样的，对，让她就是要开心。应该是算第一次吧，用跳舞送给一个人过，对，然后也不知道哪来的冲动，就这样上去说啊，我要救卫星，然后我要给你，我觉得也很珍惜这样的单纯，因为不知道以后遇得到还遇不到。我一直都是比较可能快乐开心的形象，然后这次我准备走一下心。太期待了，太期待了！得吗？我现在很紧张。有任何我可以帮到忙的地方吗？任何呀，就是到时候你跟我一起唱首歌。我怕留不住，有点想。突然这个任务好重。那现在你的 idea？就是我其实希望我的这个东西保密一下。OK， 对，弄得我特别期待。OK， 谢谢经纪人，整装待发。关键是我手里掌握的别人的命运，就是得把他拉回来。我就是想要把这个机会抓住，就是哪怕站不稳也好，哪怕动作记不住，但是我要努力的去完成它。有勇气站出来，这11位舞社里面算高手的了。对，那有些人不见得善于表达情感呀，可这一题偏偏遇到这样的题目，那又要在非常短的时间之内把这样的情绪传达出来，对他们来讲也是个考验。本节目由满满鲜牛乳、浓浓中国韵的旭讯欢团扇冰淇淋独家冠名播出，历史交互大有用处。本节目由三星 Galaxy Z 系列首席特约播出。好，准备时间已经结束了，大家听一下这一轮的规则。这11组人呢，将分为3个小组，分别由潇潇老师、赞多老师还有 Ten 老师担任主考核。每位队员单独表演的时间为60秒。由主考核队长选择他认为表现更好的一名队员，这名队员的好朋友留在舞社。那没有被主考核主理人选择的队员，很抱歉，你的好朋友将不能继续留在舞社。
最终只能留下3位原本要被淘汰的社员。接下来分别跟3位主理人分配一下，我们总共有11组。那由程潇老师负责主考核的有肖恩、陈奕希，还有刘娇妮。Ten 老师主考核的有诗悦、大力、赵舒然，还有伍思。赞多老师主考核的有桃子、赖威尔、毛振熙、芭比。那我们由程潇老师的这一组先来。好，有没有自告奋勇想先来第一个的？继续吧，叫你。肖恩吧。肖恩和李爱笑，请来到舞台上。加油！加油！小文，哎。Yeah, shooting on my shot, I hit it out like cannibal. That might look a little tipsy, got me on some edible. Now what the fuck? My God, money, more. That bought a 20, 30, 40, 50. Take it up for that. Guns all fine, like a dime piece. Mine is just they overload a high peak. Times go by, turn the city up. Everybody pour the bottle, beat the bottom, let me hit it. Armageddon when I 20, 30, 40, 50, body counting, now I got it. 20, 30, 40, 50, body counting, now I got it. Body counting, now I got it. 20, 30, 40, 50, body counting, now I got it. 20, 30, 40, 50, body counting, now I got it. Put them on the court, put them in, I'm gonna rip it. I drop my top all black, that's a Mustang. All my breasts on a Zango cut chain. I maintain manifesto stunning. Ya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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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ada. 哇！好帅，好帅，好帅啊！问一下，就是为什么会这样编这个舞？我这个舞叫做就是明明说好了一起跳舞，你怎么能先走呢？休想！就是有一点隔空跳舞的感觉吧，然后就是可能有一些动作设计其实是 double 里边的一些简单的动作，然后但是哎少一个人，哎这是在这儿呢，怎么能这样呢？就是这种感觉的。我觉得我跟李爱笑我们俩不是属于那种就是容易哭哭啼啼的那一挂是吧？我就说我还不如就是编一点我们日常的那种打打闹闹的，然后就是互相插互相那个就是损的那种感觉的那种舞，然后俏皮一点。不错不错。他上来之后，他跟我说的第一句话说：“李爱笑，哼，想走没那么容易。”然后我说：“哼，我谢谢你啊。”就是我俩就属于这种，就是可能表达爱的方式有点特殊，但是我觉得这是我们2个好朋友相处的方式吧。其实我们俩的相处还是比较损的，就大家互相还是损友为多，然后没什么那种特别酸的那种感情。肖恩真的是，他有一个外号叫大哥，他一点都不大哥。我每天也都是就是立 flag， 我一定要把沙发上的衣服收拾干净，然后就是每天都没有时间，要不然没有时间，要不然犯懒。妹妹，你就放着，求求了，你就放着。我特别想换个摄像头。别吧。首先我很感谢他，就在这一段旅程里边，确实是一直他在照顾我，就是真的很感谢他，而且我也有记下来每一个他照顾我的细节，就是对我来说很珍贵，就这段回忆。下一组，教你。加油！压力太大了，1公2公我压力都没这么大。就我上台的那一刻，我都能听到我心脏的声音。不过是放飞的风筝，怕你心痛才自由，记忆的线索在你手中。
选这个音乐是为什么？当然，其实我在台上的这一刻，就是我真的很舍不得大家。然后为什么我选这首歌叫《让它降落》？里面有一句歌词就是“宁愿是条船，如果你是大海”。就是我希望，就是女孩子们，就不管你是在这儿还是在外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自由自在的，不要被其他东西给束缚。我从最开始教你表演出舞台的时候就很喜欢教你，而且就是我觉得今天能被教你救，就是有一种被饭撒了的感觉。他站在我身后的时候就感觉很安心、很安定、很可靠的存在，然后能这么近距离看到娇妮对着我表演，就感觉我不管结果如何，我这一趟旅程已经非常值得了。谢谢大家。还有一组，来吧，鸡西，加油加油！放轻松，好，加油！好感人啊！因为我一公和二公都跟冉冉是一个组，然后呢，不要哭，不要。一公冉冉没有上台，我也是在台上哭得稀里哗啦的。然后我就说二公，哎，没有这回事了，然后又来一次，怎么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因为其实我们最开始见面的时候，我也觉得她是那种冷冷的女孩子，然后他们告诉我说，你以为你好到哪里去？你更拽好吗？你那个脸一垮起，哦，那个又是这个样子的。然后就是我们在排练的时候呢，我会有很多 idea， 我就是那种，这个我们可以这样，怎么样。然后他就是每一次都是很认真的去听我们队里面每个人的意见，他每一次都是，我觉得你这个说的很好，我们可以尝试一下。我觉得你这个怎么样，就是他每一次给到的肯定，其实是让我觉得哇，我得到肯定了，那我可以为他付出更多，就是为这个团队付出的更多。我觉得这个团队里面需要这样子不断激励别人的人。就是这首歌，对，一个像夏天，一个像秋天。我觉得我很像夏天的性格，非常的直。我觉得他很像秋天，很温暖。我一开始会觉得这样的性格可能不合，但是他就是在一个四季里面。
我第一次报名舞社的时候，当时那个报名表上有一栏写的是，最喜欢的国内的编舞师，然后我当时写的是 Hello Dance 的各位老师，这个跟西西都没有说过。然后其实就是来到这边，然后当时看到西西老师，就觉得是特别想从他身上多学习一点东西。然后很幸运，就是一公二公都一直在一起，然后真的是从他身上学到了很多，所以就很幸运。就是然后对不起，就是我们认识了以后就把你搞哭了这么多次，也没有给你带来多少。很温暖，就是我在这里面学到了很多为人处事也好，就是团队相处也好，让我更多的进步，所以我也很感谢我的所有在这里面能够跟我一起团队的人和在这里所有的妹妹，就算我没有在这个团队里面，我跟他们学舞，我真的觉得在这里好开心。谢谢谢谢谢谢。有请3组选手全部回到台上。3组都非常的优秀，现在我觉得陈晓老师非常的纠结，因为他现在必须先选出一对，可是非常困难。现在是什么感觉？语无伦次，选不出来。我觉得就是各有所长，然后我觉得其实大家这么短的时间内都已经很棒了。请你写下你的选择，并且交给苏有朋社长。笑笑老师在你们3组表演里面有他的选择，我现在来公布一下。他选择了西西的表演，所以李爱笑、吴安琪，谢谢你们来过舞社，舞社有你们了不起，请和大家告别。感恩遇见，真的这段时间，因为也知道每一位主理人、每一位选手、每一位工作人员都特别不容易、特别辛苦，然后也很感谢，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也能有这样的平台、这样的机会，能给到我们这么华丽的舞台，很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辛苦了，谢谢你。我更多的是想说，大家看到我的时候能感到开心、快乐，这不是一个终点。然后我舞社的路今天结束了，但是我以后的路还很长。我们59个女孩在一起这段时间，不光是从对手、队友、队员，然后我觉得我们现在更像是家人一样。这个过程会让我觉得现在的结果对我来说更重要。谢谢爱笑，舞社也谢谢你。好，加油，加油，加油！好，加油！你可以的，真的。OK， 开心一点。好，辛苦了。我们现在有请下一轮队员，下一轮的是 Ten 老师主考核的。OK， 苏然、雨姿、大力、世月，然后对，你们要不要决定一下谁先出来？加油！加油！加油！
我励不励志？励不励志？很棒。苏然可以说一下吗？你对他这个表演是想表达什么故事呢？我先说一下我为什么会选择这首歌，因为我觉得这个歌，我不想那么伤感，我觉得这个歌很励志，而且我想了很久，然后我觉得这个歌是让我第一次听到它的时候，我有一个想跳给尤淼看的冲动，并且我想用最直接的方式告诉他我的想法是什么，而且尤淼是我来到这个组里的很能聊得来的唯一，no 还有王木南，但是我先不说你了，我不行。然后我觉得这首歌我也是想告诉他，告诉木南，或者也告诉我自己，就是做你自己想做的，坚持你自己所想坚持的。其实我现在去想，我跳了个什么，我完全不记得。但是我是一直看着他的，我想用我的肢体和脸上的表情来告诉他，就是没关系。其实一路走来，我对自己说过最多的一句话就是希望你可以不忘初心，一直向前走。所以我觉得这首歌就是可以来形容我的一首歌，我会好好珍惜这段友谊，也很感谢他为我编的这支舞，不管结果如何，我都很感谢他。就是这样，谢谢。赵姐选这首歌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说，可能在赵姐心里，我就是她认为我就是这样一个人，所以她会选这首歌来编这个舞，来表达她对我的想法跟感受。棒！下一组。加油啊！我真的一眼都不敢看他，我一看他，我绝对会哭的。哭完之后，我就不知道该干嘛了。我说不行，我一定要先把作品完成好。他不羁的脸像天色将晚，他洗过的发像心中。刘亦轩唱过，他可能唱的歌呀。短暂的狂欢，以为一生眠。漫长的告别是青春盛宴。疯了，累了，痛了，人间喜剧。笑了，叫了，走了，青春离奇。故事可以说一下吗？因为然后我选的这首歌叫做《致青春》，然后是他在出舞台的时候被 Q 才艺的时候唱的歌。然后我对唱歌好听的人又特别会吸引到我，然后我就只要他没事的时候，我就 Q 他唱这首歌，就是一想到这首歌，我就会联想到他。然后《致青春》，我也想表达的就是歌词里的内容，就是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我只希望他在，我只希望。我只希望就是他在舞社里这段日子，这段就是青春美好的岁月可以再久一点。然后他也是我来这里遇到最好的朋友，觉得这份感情很难得，所以我就想走心一次，把这首歌他用唱歌的方式来表达，我想用舞蹈的方式来表达，就这样。我说不出来，我说。他说不出来，要下一位。我不说了。他不羁的脸像天色将晚，
他起过的发像心中火焰，短暂的狂欢，因为一瞬眠。这首歌对我来说就象征着他，想到他我就会想到这首歌。说实话，就是想把这首歌送给他。他是，对于我来说是在舞社里特别重要的朋友。他们感情好好，我羡慕了。那我们也感情好一些。最开始，然后到1公到2公，他有什么不开心的也会跟我讲，我有什么不开心的也会给他讲。他今天为了救我编的这支舞，我觉得对我来说更像是一个礼物这样。就是我真的很感谢他，我非常珍惜这么好的一个朋友。可能今天我会离开这个舞台，但是我应该不会和他就是说离开舞台就不再联系了，肯定会一直联系，一直当好朋友的。可以浅磕一下。我也不想哭，我就是忍不住啊。有请下一位。走吗？来啊！那个豆瓣说不喜欢看我们哭哭啼啼，喜欢看热血奋斗。我们2个都很会控制自己的情绪，其实就不想搞那套煽情的。加油！还有互动。哇！哎呦，没事，没事。受不了，真的没事。哎呀，节目组太坏了，非要把我们女孩子弄哭吗？我跳到一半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就有点儿没有力气了，就是我边跳就边会觉得，我说我好像救不了他了，就是真的很难过，因为我真的觉得我好像救不了他了。他整段表演连音乐都是开心的，可是里面藏了很深的情感。那我来说一下吧。其实我在这个舞台除了脱口秀以外，也没有说太多话，然后说完脱口秀就哑了，哑到现在，就也不知道该怎么表达情绪，因为我一直，就是比起说是被照顾的角色，我更想做照顾别人的角色。但是来这个舞社之后，我遇见了他，然后今天我看到月月站起来，然后他眼神示意我的时候，当时我就很想哭了。因为他的眼神很坚定，他一直在摸着我的手臂，他说没事的，我试一试。就是突然间感觉哦，有人站在你身后了，帮我把这个舞台完成，然后这个想法我真的会很感动，是那种真的一辈子你都会记得的那种。为什么我敢就是站出来，我说好，我就是没有任何准备，我就想救你，是因为我觉得你给了我很大的勇气，在这个台上，就是在平时的生活当中，因为他
给我做过至少2次美甲，然后他就那个时候非常漫长，他特别有耐心，就一遍一遍这样渐变，然后给我讲，然后我们就会聊很多可能就是平时聊不到的内容。然后我就发现这个女孩是除了我认识的可爱以外，就她其实是一个就是很勇敢、很开朗的女孩，她能给别人带来非常重要的那些能量。就是从她的身上，我会得到很多力量，我会觉得说，就是这样很勇敢的一个女孩，她应该再往下继续再走一点。然后我希望的是，我想跟你有更多的未来。然后在这个舞台上，不管我今天能不能救下来她，然后我都想让别人知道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女孩子。这也是为什么我选这首歌的原因。对，就是想介绍给就是这个可爱的女孩。对。有请最后一组大力。加油！大力加油！大力！大力，你不会从刚刚哭到现在吧？我好怕你脱水。看他最后一个上，他现在肿成被撑弯了。来吧，来吧。Some days you're the best thing in my life.从来没有看见过大力老师这样吧，因为他是一个社内的一个开心果嘛，然后也没有看到过他如此疲惫，状态不好，然后没有想到这一次状态偶尔不好了，还要碰上这种事情去耗费他的很多精力，我真的觉得挺抱歉的。本来就是我本来3次都拿预备，我就是该走。那给我这么一次机会，我觉得已经很眷顾我了。要不了，没事。你记不记得了4组全部表演完毕，接下来请李永清 Tam 写下你想要保留的队员的姓名，交给苏有朋社长。哇，这么难！就大家都有真情实感嘛。对呀，这个是很难的。你可以帮我一点点吗，徐老师？就谁的那个表演最让你感觉到他们的依依不舍和他们的情感？李永清 Tam 助理人，请尽快做出决定。对我来说是很不容易决定的。他们所有的舞台，像
救朋友的心情都是 pass on to me。接下来请4组队员回到舞台。你先说吧。我先说。哪还有我先说的？那我先说说吧。我刚刚在被叫出来那一刻，我脑子里想到了一句话：我怎敢回头？我的背后空无一人。为什么这么讲呢？就是刚开始我还是抱有一点期望的。刚刚说到这个伍思同学，我跟他是大学的同学，我们从4年前就已经认识了，是很好的好朋友。然后我们也是一个很好的室友。那个我其实也很感恩，就是伍思作为我的好朋友，他找到我知道丽姐肯定会救你，说真的。不是，我真的知道，我是真知道。反正当时刚开始先说有人救的时候，我说哎，那咱们就是没得跑了，肯定被救回来。结果他说只能救一个，我说好的，再见了。因为那个时候觉得我请你吃饭，对不起。因为那个时候真的觉得自己可能背后空无一人，因为我不是一个主动去可能和大家社交的人嘛，所以我就很感动，大力老师来找我。我想挽留的是李佳恩。大力老师。Oh my god！ 因为在舞社中，我其实真的不是很善于去社交，我还是会喜欢自己闷起来。我可能还真的不是很能被大家看见嘛。然后这一次，就是大力老师组这个 TIS 的舞蹈，他是说想要把全组最强的人组起来组一个队，结果他选了我，所以我就是觉得非常的感恩，他是一个好老师。我就觉得以后我认识那些小孩子，我都可以推荐去他的少儿街舞班。大力老师有没有想说的？Q 不出来呀。我还有一个，就是刚刚，真的是，因为我刚刚听那个规则听错了，我以为是要大力老师编舞，然后我来跳，我就想是那我这次一定要好好发挥一下。结果后来告诉我不是我跳，是大力跳，我就真的很难过。然后刚刚在，然后就不让我跳吧，还不让我去干别的，就把我锁在那个舞房里面，什么都不让干。但是我就一直听到隔壁就是有那个 TIS 的歌曲一直循环，我真的就觉得他真的就特别照顾我，比我妈妈还要照顾我的那种感觉。认亲妈了，这比我妈还尽力。你说说呢？先跟大家道个歉。哦，还有，你说，就是我刚刚跳一半，然后有跳错，没有进行下去，是因为我的鼻涕飞出来了。为什么会这样？我还以为是你难过呢。别管了，别管了。然后刚开始我那时候还想说今天一定不要哭，然后我往左边一看，这两个在哭，我说你们干嘛？我往那边一看，这边两个又在哭，我说有完没完？我往这边一看，这边两个又在哭。你们干什么？我怎么走到哪都逃不过？我怎么走到哪都有人落泪呀？我的周围都在哭，然后我就逃离，但是我的 PD 也在哭。然后本来好了，过了一会儿我坐这边两个喷泉水龙头，然后我站起来那么果断，是因为我以为是我要编舞给他跳。到了那个教室，苏社长说你们自己1个小时之内编1分钟的舞，然后自己去跳。然后我当时就绷不住了，对，我就爆哭，因为我今天的身体很拉胯，刚刚去跳任何东西都会对他不利，所以我觉得挺难过的，我不应该站起来的。很多事情我觉得有点遗憾的。其实我们私下平时也会说到这种事情，但是我们都是以乐观的心态，但真正这一天到来的时候，其实还是会不舍，哪怕今天晚上还是会回同一个酒店，但是现在还是会觉得很难过，因为以后没有机会在一起排练了。对，这个是经历过才懂的。谢谢大家。
我觉得这次看的我真的很感动，因为像大力啊、伍思啊，平时都是大家的快乐源泉，然后今天所有的编舞完全都不是他们的风格，但是是他们真心真实的感受。我觉得每一个人的对你的朋友这个想表达的舞台，我觉得我们都看到了，很谢谢每一个出来帮你的朋友，谢谢。谢谢你哦，谢谢。好，我觉得大家有大家的故事，但是代理李哲恩是第二个我们一起迈过的舞台，所以呢，最近我比较经常看你们吧，然后然后代理是今天不是身体也不是那么好的，然后很累。嘿，不好意思。所以很感动，的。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也现在有一点自认感，因为我不能那么多次一起练习的，看你们的表演也没有那么多次，所以我也有一点不好意思的感觉。你在这里哭着的时候，我也不能看你，我也马上哭的感觉。然后我真的这样的节目里是很重要这样的 friendship， 人和人的关系，好朋友的关系。然后他们给你们的这个舞蹈是保护你们的未来吧，所以这个舞蹈是对你们的保障，对，所以很珍惜这个舞台，谢谢。好吧，因为必须做出非常艰难的抉择，要在4组里面暂时先选一队。你们的感情都是无价的，那一定要选的话，刚刚我们选了大力。别哭，不哭不哭。大力的在舞台上他一直哭嘛，但是他也一直跳，跳说他也一直动，这个 energy 我感到了，所以这个很难。真实可能比什么都动人，比任何技巧都动人。所以当你的情绪真的到达一个程度的时候，每个人其实都会接受到这样的 vibe， 是会被感染的。那么很抱歉，陈芷俏、没事，尤淼，还有刘艺轩要暂时跟舞社说再见了。没关系啊，请理解。我首先最想感谢的肯定是伍思，因为来这个节目可以收获一个这么好的一个朋友，然后包括哈露娜也是，我更多的是收获了来自上海啊、北京啊，然后西安啊、成都啊，就各个地方的家人们。其实来了不起舞社是我最没有把握的事情，因为我是一张白纸。然后来到了舞社，然后现在经过在这里跟大家的相处、学习，现在它已经不是一张白纸了，或多或少它都是有一些色彩在里面的。我觉得我学到了很多我之前从来没有学到过的东西，这才是对于我来说最有意义和最有价值的。这句话我想说很久了，我觉得这算是我一个很大的运气和一个福分。然后才来到这里遇见大家，遇见社长和主理人们，然后也很开心，在2公终于上了舞台和Ten老师一起，真的很荣幸。
因为这其实算是我第一个舞蹈舞台，然后也是我人生中第一支 swag， 然后非常开心，然后希望大家以后也一切顺利。人生成就这是我的，还认识了这么多好姐妹。我来这里的初心本来就是说要挑战自己，还有交朋友，这都做到了，就江湖再见。虽然我在舞社的这个旅程就到此结束了，但是，我人生的旅程我觉得才是刚开始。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加油努力，成为自己想要成为的人。其他还在舞社的姐妹们，就是说希望你们可以继续加油，然后一起去创造更多很好的舞台。结果不重要，收获到了我想学到的跟拥有的东西。加油！这个才是我觉得最值得、更有价值的。好，接下来是最后一组选手，赞多老师。桃子、莱维尔、毛间熙、芭比，谁呢？微信，你准备好了吗？都可以啊。好了。耶！加油！加油！没有放松下就好了，你永远在我心里最棒，真的。这是一封给你的信。好的，谢谢。这首歌叫 Location， 我希望不管你今天遇到什么事情，你在哪里，希望你可以告诉我你的位置在哪里。我给大家的印象就是很刚的一个女生，但其实我是一个超级高敏感族群，所以我不敢放我太多内在的个性出来。但是微信大概是第一个看到的吧。对，然后和微信也是从1公跳国风，然后到现在2公一起跳 Michael， 他都在我旁边。就是我觉得很难有一个缘分是可以一起并肩作战。然后他有很多很温暖的小举动，因为他刚好住我酒店的隔壁。然后有一天不知道干嘛，他发神经，他突然传讯息说我爱你。我就有点不行了，因为我就觉得说应该没有一个人会就是喜欢我之类的东西，然后可是我就把它收下了。其实我也很少跟其他人说过我爱你，就是那天突然想到很多，比如说我之前很喜欢自己一个人骑自行车去上班，然后有一天薇儿姐说，哎，我们一起吧，然后我就跟薇儿姐一起骑车上班。耶！今天和卫星一起骑车。这薇儿姐真的还蛮照顾我的，就是在她旁边有一种可以当一个小孩的感觉，这种。
5、6、7，就会觉得真的很温暖，就像家人一样，那种陪伴的感觉，就是会永远记得的吧？对，就是这样。好的，下一组。毛老师加油！加油！多佩服啊！你没有觉得快乐的歌更容易哭？其实我跟西西也就是才这次2公的舞台才刚认识嘛，然后我就觉得他在平时跟我们一起排练的过程中，他永远一直在那儿笑，然后又很温柔，然后今年2公上台前还得帮我戴耳环，然后帮我系鞋带。别哭，毛毛别哭，毛毛不是这种性格的人。我看不了毛毛哭，我一哭我就不行。别哭，别哭。然后刚刚就是看到他在前面的时候，我就讲了，就有一点能力的话，就一定要去帮他一下。我觉得跟毛老师的连接都是一点点的，因为我不擅长表达，也不怎么爱说话嘛，就平时只是笑笑。然后他也是不怎么爱说话，然后有时候看到他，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但是我就会看他笑一下，然后他也就对我笑一下，就往上增加一点。对。我印象最深的一次就是我想在舞房里面练倒立，这打不上去。你第一把得给个劲儿，就是往上拉自己，啪往上抬。我可以扶一下。啊，我有点害怕。你可以再高一点，再高一点，或者你也可以手在就这个距离。毛老师就特别细心的帮助我，就很耐心的帮我把腿搬上去，然后也不让我受伤。我就那次应该是我第一次跟他就是这样子接触，我觉得毛老师是个特别温柔的人。刚刚那个作品歌选的名字是《Bring the House Down》，然后高潮部分是很欢快、很开心的，像 party 的一个曲子。然后，因为对于我来说感触特别深的朋友之间的一个点，就是大家一起特别开心的时候，伙伴们一起开心的练舞。我去回忆一些我跟朋友之间的比较美好的回忆的时候，我都会首先想到的就是我们就是一起狂欢呀、大吵大闹的时候。所以我就是想，因为我跟西西也是认识不久，其实我们并还没有怎么这样的经历，所以它可能就是一个我对这个经历的一个幻想跟想象，希望以后能够有这种机会。好的，下一组。加油！
那张芭比可以吗？可以说吗？歌词这个意思是什么？其实我就是我一直都是一个不太会说话的人，可能一直到现在，杨洋都不知道为什么我会选他。其实有一个小故事，就是在2公的时候，我们每个人有填一张表格，你最想要学的是谁的初舞台，还有你最想学的是哪个舞种，然后还有就是你最想在舞社里面让谁开 workshop。然后当时杨洋他没有署名，我一直到后面我偷偷去问出来那张纸是谁的，然后我知道是杨洋的。这个事情一直放在我心里很久很久。其实我这首歌的那个名字叫做自己，跳的就是我自己这一种状态。我一直是一个，就是我可能知道很多事情，但是我不会表达。包括我知道，就是杨洋可能他会喜欢我的东西，我觉得很感激。但是我就是一个不太会表达的人，但是我是真的很想把它留下来。我觉得缘分这种东西就是很奇怪。我现在就是我也不知道我该怎么去讲这些事情，就现在我根本讲不出来一些什么东西。但是我们感受到了，我的所有的东西都放在舞蹈里面。因为芭比是一个 battle 型的选手嘛，我以为他会准备这种，就是没想到他准备一个就是很打动我的一个舞蹈。芭比其实是一个心特别细，然后他会注意到很多的细节。真的就是很谢谢芭比，我很喜欢她的舞蹈。他的初舞台，然后他的视频剪辑都是我很欣赏的。然后就是为什么今天大家都要哭啊？就不要哭，我真的很害怕这种，要开心啊，要开心。就是我们大家都会再见面的，真的，因为我们有好好道别，但是现在还没有分别结果啊，真的。好，谢谢，有请最后一组。拍一下我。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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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起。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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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起。在救人的时候我放炮了，就是对我来说，我觉得不可以这样做，不可以这样犯错的一个机会，为什么就突然就这样了？很气自己。就是感觉越想要去抓住，但是就是越抓不住。
我其实是真的是一个不太会表达的人。当我走出来，我看到妹妹转过头看我的眼神，我真的想要去保护她，我想拼尽我的全力去救她，但是我这一次没有保护好你，没有守护到你。没有。我觉得，对不起。没有，对不起，没有对不起，对不起，我失败了。没有失败，你为我跳舞就已经真的很开心，真的不许哭了。我觉得完全不需要抱歉，他能站在我身后，是我应该谢谢他。我救你吧，救你吧。你们已经做的够多了的。没关系啊，没关系。我觉得我也没有为就是在舞社做出过什么，但是我希望我这次能够为大家做点什么，也是为你，没关系。真的对不起，没关系，不准哭，你要给我加油。我现在找到了我来舞社最感动的一个点。因为其实对于我来说，陶子老师跟我不像是会有交集的人，因为他很强到我拼尽全力也是追不上的人。所以今天陶子老师突然站到我身后的时候，我就很慌，我感觉自己好没用啊，还要让陶子老师费尽那么大就是压力和辛苦来给我做这些事情，在台下一个劲的跟我说我不会说话，我不会说话，然后自己偷偷塞了个耳机在我右耳上，给我放了一首叫《Perfect》的歌。他说你仔细听，就是我想对你说的话。这首歌，虽然我待会儿跳的舞不是这首歌，但是我想给你分享这首歌。音乐一放，每一句话就跟表白一样，我觉得很奇怪，但我很喜欢。很奇怪，但是我很喜欢。所以我不想你说什么对不起我，真的很开心，而且你超帅的。觉得女孩子之间的感情真的很难用一个很具体的词去表达和描述它吧，但是就是能够感受得到，在你们的舞蹈里面，我们都能感受得到，就是大家想要表达的东西。我觉得每个人来到我们舞社里面都有很大的收获，都进步很多，然后收获更多的可能是一份感情，还有一个精神支柱。在过去一些很难熬的日子里面，有一个精神支柱在陪伴着你们，我觉得我很感动，然后也很羡慕吧。对，对我来说，这个部分是很感动的。可能对你们来说 freestyle 是比较容易，1分钟的 freestyle， 你们想讲的部分，但是这次舞台上有一点 miss， 很多 miss， 是应该不能控制自己的心情，这样感觉。但是对我来说，这个部分是很感动的。所以，个人的心里的话，我不想选择这个结果，
但是主持人的话需要公平，而且我希望大家更进步的、更努力、更了不起的人。好，谢谢。赞多老师，请你写下你的选择，并且交给苏有朋社长。说实话，莱瑞尔的卫星投资的顾一舟是刚刚我们一起舞台的人吧，而且顾一舟他的进步特别大，然后投资也很多挑战帮助他们，所以呢，当然我想选择他们，但是需要公平的选择，对我来说很复杂、很痛苦的选择。好的。赞多老师刚刚也说他非常的难做决定，因为大家的情感都非常的真挚。如果一定要选择的话，他选择了毛正熙。毛正熙个人的舞台的话很长呀，而且毛正熙的作品是和他一起跳舞的，是很温柔、很好的礼物。如果他不能帮助他的话，也是对他来说特别的礼物，很感动。那剩下的3位同学，顾一舟、魏鑫、宋肖阳，将要离开咱们舞社了。好开心哦，能认识这么厉害的人。最后有没有什么话想跟你的队友们说？我本来没有想哭的，但是就是刚刚宣布完之后，妈咪一直在跟我说对不起，我就有点，我很开心他帮助了我，然后我也很开心我可以认识他，然后我也很开心这次我们2公旗袍组，我很开心认识到你们。我们真的每天都过得很开心、很快乐，就是一起练舞那种感觉特别的美好。我还想有很多想要学的，我相信在未来我会变得更加的优秀。然后我希望我们的感情也不要断。其实来到这个舞社是很开心的，但真实的训练的时候，对我来说是比较痛苦的，因为我知道自己的实力不足，然后因为1公的结果也不是很好，我就想拼尽全力的去进步一下，然后也确实就是努力的练习了很多，所以这次2公的时候，老师们说我进步了，然后夸我了，我是特别开心的。我来这个节目真的已经赚到很多了，其实我可能是真的带着开心离开的，觉得能够在这样特殊的时期，能够有这么多舞台，然后能够跟这么多就是优秀的舞者在一起，我就觉得非常的幸运。然后我记得自己在3个月前，就是茶话会上有写给3个月后的自己的一段话嘛。我写的是，希望3个月后的你，就是对舞台有了更深的理解和热爱。然后我觉得应该已经实现了，就是从大家的身上，不管是主理人也好，还有各个社员也好，我觉得都有感受到。然后最后呢，就是想重新自我介绍一下：努力、谦逊、感恩。为了梦想不断奋斗，元气满满，永不放弃。AKB48 Team SH， 加油加油加油！
大家好，我是 AKB48 Team SH 的卫星。卫星。像赞多老师，还有桃子、大力，还有威尔姐，他们让我感受到了舞蹈的魅力，它不再是一个不可描述的东西了。就是光是看他们在舞台上跳舞，在灯光下面，就是你能感觉到那种，就真的会冒星星一样，就是对舞蹈的热爱，就是啊，就是那种就要漫出来了的感觉，就是会觉得啊，我又可以了，我又喜欢舞蹈了，就是这种感觉，对。在我的印象当中，跟人交流是比较恐惧的一件事情。然后其实吧，有些人就是看上去比较难以相处，但其实大家都是那种，你只要说上一句话，大家都会搭理你的，特别好的人。辛苦啦！来，谢谢，辛苦了，辛苦了。没关系。我在现场看到这么多的真情实感，我非常感动。一开始的时候就希望了不起舞社像个家一样，然后现在一路走过来，大家经历了过这么多的同甘共苦，我觉得你们的情感可能都已经超越家人了，这是让我非常欣慰的一件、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情。恭喜胡冉儿、李佳恩、林永熙回到舞社。你们都是了不起的女孩，又勇敢又坚强，谢谢你们。这些女孩子们之间的情感，尤其这一群是一起排练、一起吃过很多苦，然后最近这个舞社的事情也特别多，她们之间这个情感的连结超过大家的想象，她每一份情感都是珍贵的。我希望大家珍惜每一秒、每一天。离开的他们也是，留在这里的他们也是。更了不起一点。好的，有些社员暂时离开舞社了，那大家收拾一下心情，还要继续面对接下来的考验。此刻还留在舞台上的队员，你们中有少数人是绝对安全的。这些人呢，要符合几个条件：摸底考核、第一次汇报演出、第二次汇报演出，这3次演出中有2次成为一线队员，或者没有任何一次成为预备队员的人，将直接晋级到半决赛。这些人有陆比、蔡宇冰、吴静怡、曾好、刘娇妮、陈奕希、叶思米娜、肖恩，恭喜你们！剩下的同学将在下周迎来一场突围赛，争夺最后进入半决赛的名额。加油，我们突围赛见！谢谢大家。突围赛我们将进行限定人数的作品战，大家能够和最好的朋友一起完成一支作品，携手突围成功。谁跑得快，谁都别想走，退！谢谢大长腿，快跑！给我！毛老鱼，加油！3、2、1，加油！别走，进度条还能挺住。是否记得有一套从天而降的主题曲舞蹈？那可是队员们自主编舞。今天了不起舞社的主题曲正式发布了。了不起的人爱，了不起的人爱。在这匆忙年代，别藏角落发呆，勇敢的站出来，做自己的精彩。踏上真心舞台，大胆把爱公开，尽管跳个痛快，It's time to shine。
起的存在，我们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的人。So what you gonna do now? So what you gonna do? 了不起的人 ，So incredible。有什么烦恼 ？Say hey， 就把舞姿当暗号 ，OK。从来都很酷，不服输，去跟别人加上惊叹号，就一转眼，成熟转变，练到身体天灵就触电，360度自我超越，保持滚烫，回来完成考验。每一步最终脱束缚，为新的领悟去奔赴，不会让热血浪费，就此并肩不再后退。So what you gonna do? What you gonna do? What you gonna do? 了不起的人爱。了不起的存在，我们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的人。So what you gonna do now? So what you gonna do? 了不起的人 ，So incredible。改变，成长代替范围，蜕变，只为破茧而飞。做好的约定，向前不会停。So what you gonna do? What you gonna do? What you gonna do?别走别走，进度条还在坚持。看过了队员的版本，敢不敢许愿让各位主理人也跳一下？这怎么能放过各位主理人呢？了不起的人爱 ，So incredible， 了不起的存在，我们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的人。So what you gonna do now? So what you gonna do? 了不起的人爱 ，So incredible， 了不起的人爱 ，So incredible， 了不起的存在，我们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的人。So what you gonna do now? So what you gonna do? 了不起的人爱，我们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的人。So what you gonna do now? So what you gonna do? 了不起的人爱 ，So incredible。你们需要在1个小时的时间里面完成一支送给好朋友的舞蹈，音乐可以自选，舞蹈的时长60秒而已。其实不管是哪一个人，我都想救，所以我毫不犹豫。感觉有一份就是责任压到你身上，我就是想要，就是把这个机会抓住，我想把妹妹给保住。我现在看到你，我觉得你确实非常的爱他。可是你刚刚在那个表演里面，因为你的表演能力又太好，你就然后加上这歌又开心，甜美到一个，你知道吗？就我很矛盾，没有任何不舍，你知道这首歌？对。我没有，就是我也想开开心心的，然后就是也想，因为我觉得可爱，就想呈现一下，就给大家看看他的性格。你从头到尾都是甜美，我们会感觉不到你有多舍不得他哦。刚刚那个舞蹈里面，我觉得稍微少了一点，就是跟我们的主题，你要把你对他的这个情真意切，所以在你现在这个就是这个基础上，你看怎么样跟他做融合。因为我刚刚看你好像有些动作，感觉起来你旁边缺了个人，这明明是2个人要互动的，可是这一个基本竟然是空的。之前一直说我不是一个那种爱哭的人，但是呢，我一遇到这种情况，我就很想哭。我刚刚看你情绪很激动，怎么了？因为我今天状态不是很好，身体状态，对，所以我害怕我待会怎么会不好。怕留不住他。我真的当天的状态非常差，然后我觉得我当时就在想，如果说可不可以换一个状态好一点的老师，
去呈现一支舞，然后把家人留下来这样。因为我觉得我出去跳的话肯定会输。那你有任何我可以帮到忙的地方吗？可以帮我选一首歌吗？就是我有2首歌的选择。但是我不知道选哪一个。对啊，你可以把你的 idea 想出来，我们可以一起想。到时候你跟我一起唱首歌。我怕留不住，我有点想。突然这个任务好重。刷微博搜索“了不起舞社”话题页，进入了不起舞社心愿回收基地，点击心愿投递，带话题发布心愿，说出你想看到的精彩内容，就有机会获得惊喜掉落。感谢微博网友对我的支持。刚刚我跟赵姐一起去吃了小馄饨，然后我们现在要出发去搞头发了，就是要搞回长头发。很想借此机会以我的方式感谢2个人，首先是我赵姐。最想要去的地方，怎么了？在半路就返航，最初的梦想却卑微到达。接下来是我楠姐和姐合唱一下成功。一圈圈烟火认真，小心许愿都封存，密密麻麻是我的自尊，修改一次次离分，我承认曾幻想过永恒，可惜从没人陪我演这剧本，可惜从没人陪我演这剧本。我们加油，永远值得，我们值得。冲！很开心可以在这里遇见这么好的朋友，也很开心学到了很多，成长了很多，不虚此行，不留遗憾。也谢谢我的粉丝一直陪伴在我的身边，未来继续前行。每周6晚8点，马上优酷了不起的正片和摄魂燃烧的会员版开会栏同步更新。每周日中午12点，衍生双更舞社里的酷女孩，看超吵的女生游戏，了不起的下午茶，听小姐妹们的真心话，还有队员 vlog 直拍练习室版随机掉落。关注微博官方账号了不起舞社，查收节目超多高能瞬间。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新浪综艺。用天猫魔屏看了不起舞社，超大屏更护眼。大悦城控股西南商业不止愉悦。跟着新世界百货北方区一起做地球的益生菌吧！上优酷搜唱跳综艺补给站圈，参与节目讨论就有机会被社员翻牌哦。你的热爱正在热播。